钱干嘛？我想买台空调，我们家里面实在是太热了，这个天气。我们家里面没有钱。没有钱，我出钱嘛。你出钱干嘛？你好多钱呐、我们原来还有这些出工具，还有这些锅道，多。你们现在在家里还去摸空调啊？你不知道啊，现在啊，我们这个天气啊有多热，这个外面都40多度的高温了，家里面都40度了。在下面呢还好一点，在楼上啊，我去到楼上啊，结果楼上像火口一样，这晚上根本就睡不着。那个衣服啊，还是都湿透了，晚上睡着，裤子都湿完了。原来温度也这么高啊，我们还出去做工啊，每天都要出去啊，那么中午出去啊。你们现在在了屋里还没做事啊？也买了3个空调啊？就想买一台空调嘛，现在天气太热了。我是没钱。没钱我们做工作人乡里面哪里有钱啊？还电费又这么贵，哪能出得空调起啊？电费现在吹空调的话，一个月应该也要不了多少钱吧？一晚上起码都要6块钱。6块钱多吗？热的要死啊！天天。6块钱肯定也蛮多啊。我们一家人要买一台空调都可以睡在一起啊，一晚上才6块钱嘞，6块钱都舍不得。一晚上6块钱呢，咱们乡里农村里面又没收入啊，爸爸妈妈我50岁的啊。我要你们出钱。我要你们出钱也不行。啊？也不行。也不行啊。因为钱太多了。那我去问我爸去，我不问你们，我走了。说我妈呢，实在是说不通哦，她不肯买空调啊，他们的思想啊，真的不知道怎么想的，这么热也不肯买空调。现在我爸在这里啊，问一下他，爸，我想买个空调。而且买啥空调的话，那屋里条件又不好，你不想的。条件。俺就是还要到外边插电去，风扇都没去过啥的，没买。我自己出钱嘛，不要你们出钱。现在天气太热了，实在是扛不住了。你看这个天气好热啊，40多度的高温呐，谁扛得住啊？你们说现在天气这么热。我儿就买不起去过去了，赶快一点。农村里没啥钱了。俺昨天农头1年都是搞3000块钱。那我非热死去啊！我要离家出走了。这么热的天气，空调也不买。老妈现在呢，大热天的还用柴火做饭，衣服都湿透了，风扇呢都舍不得开。他们呢，老一辈的思想啊，真的是太传统了，宁愿热死，也不开风扇，还烧着柴火。我要呢买个空调，他们呢死活也不同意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怎么呢转变他们的思想。朋友们，你们有什么办法吗？